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我是尤利卡。一阵子没有发片了，我有说过，因为是我换新手机的关系吗？没关系，我们今天要玩的一款新游戏就是全民。我们今天要玩的一款新游戏就是格瑞娜最新做出来的新的作品，就是一种跑车游戏，是极速狂飙还是什么？极速领域跑车游戏看起来不错玩。开始感觉有点好笑。好，穿潮点好不好？头发好看一点，然后正好这样捏点造型是吧？这样蛮帅，这样蛮帅。谢谢。其实我在现实生活中也常常会穿像这种黑白的衣服，通常都把它穿以黑色为主。当然，你们之后可能会发现到，哪一个肤色比较好？你们之后可能会发现到，我经常网络游戏都会叫，哇，刚捏脸都白捏了。我常线上游戏都会叫好胜者。最简单就是喜好胜利追求者，简称好胜者，就是很喜欢胜利的意思，就对了。所以说，废话好像有点太多了，因为一直被其他东西吸引住，那我们就先开始吧。相信这个跑车游戏应该不错玩，毕竟他们传说对决曾经红过嘛。只是现在对还好。精彩的竞速赛事即将开始。目标：驾驶赛车率先冲过终点。我之前还有人玩过另外一款赛车游戏，叫《全民飞车》，那也不错。我觉得应该游戏规则应该会雷同才对。点击小喷可以触发超级起步哦。怎么有点后悔选黑人啊？看起来有点不太顺眼。点击右方向按钮进行右转。我们来试试左转，按住干得漂亮。我相信我大拇指没有问题，所以干得漂亮，这是理所当然的。现在我们来学习漂移，使用左手按住转向，右手按住漂移到一定角度后，松开双手进入侧滑，成功漂移后就可以小喷了。前方的弯道很适合漂移，你来试试看吧。漂移是吗？啊，还不错啦。这种，哇！太棒了！如果漂移
哦，我知道怎么操作，但只是还没顺，只是顺不顺手问题而已。我不太喜欢这个成功的音乐。看起来好弱。我为什么不是像游戏桌面？不是像游戏桌面那么酷的那种赛车啊！接下来我们立刻开始一场实战比赛吧。哦。哇，还有什么可以拿一把剑？那什么？可以发讯息是不是？刚开始都撞车不太好啊。而且我还落后开始追上别人了。想超过我啊？看哦，第一名了。这个背景音不错，值得放大声。感觉开始越来越顺手了。才刚说好顺手，现在第2圈了。我相信这些应该不是电脑吧，而且他们是用的是真人的头像，这应该是我运气好问题。还有他们跟我一样都是新手。是哦。Baby。哦。被超越！我刚看到后面还没有人啊，为什么他们都不会想要碰这个漂移啊？不是漂移，是那个加速的那个东西。他们都是白痴吗？他们那种加速东西居然没有人要用。啊！嘿，第一名啦！我就好胜者。撞我！林北第一名。然后呢，还有什么任务要闯？放马过来吧！我已经开始浑身灼热。知道吗？最适合与朋友开房的玩法是组队道具赛，让我们来一场道具训练吧。我知道他们讲道具指什么了。我对这种道具很有兴趣。你看，是所谓的道具是那种小橘子告诉你哦，撞到那种方块，类似幸运方块的东西，是不是？然后你撞到你，然后你就有一个武器，比如说像香蕉皮之类的啊。包装的道具是透过撞击道具箱子获得的，我们现在就出发吧。等下我插一下充电器。
好，开始吧。果然，幸运方块被我答对。会自动锁定前方敌人，再次点击导弹会向等一下，发射攻击。为什么这？点击使用导弹。我现在在赛车场还可以给我消息。这表示现在跟我对战的就是电脑。拾取到了护盾道具，受到道具攻击时，左上角排名区域会有预警提示，点击使用护盾防御。组队道具赛里，队友间可以互相传道具，按住护盾道具，拖动到队友头像上。好险，护盾给的正是时候。赛车手，谢谢你刚才的帮助。这个待机道具哇哦，得到的代价很漂亮。我就不信站在实战中会有人愿意给你东西。比赛需要注重配合，你可以在接下来的实战比赛中多多体验哦。现在是跟人打对了。等等，这个意思是3对3吗？等于说你有队友吗？还真特别的跑车比赛。哇，天使之翼。啊，不是很炫。操，我直接被抢走。不错，背景音乐真的做的真的很，背景音乐这部分真的做的是真的是很好。不知道为什么。怎么发射啊？什么东西啊？靠！敢超越我！再来一个。Yeah, baby！ 冲刺喽！耶，第一名！对啊，我是第2名哦。那还不错玩啊，只是有些地方的设计我有感觉有点奇怪，就对了。我不希望下一场是第3名。那新手特训应该也差不多结束吧？还有。你可以领取任务奖励了。那关我屁事。完成每日活跃任务，可以获得大量经验、金币和点券。本局上面好棒棒。赛车手按照任务指。
音效有点太大了。我觉得那个收成奖励的那个音效可以小声点，因为有一点点刺耳的感觉。还有吗？哦，上面。啊，还有抽的。哦，新手训练应该也超多吧？各位，今天的影片也差不多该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按订阅，旁边一个小铃铛记得按开启，可能让你在第一时间收到我最新影片。如果你喜欢今天这部影片的话，就在下方点个赞哦。我是有一卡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